今日是公公的60寿辰，在酒店的包厢内，一家人围坐一桌，准备享用晚宴。姑妈瞥见婆婆一直在逗弄小叔子的儿子，不禁开口道：“大嫂，安安好歹也是你的孙子，他哭得这般伤心，你怎能不过去哄哄？”婆婆却尖酸刻薄地回应：“看什么看？家里难道还没看够吗？出门在外，我当然更愿意看我的亲孙子了。”公公和陈子轩的神情都显得有些不自在。表妹惊愕地问道：“舅妈，你的意思难道是安安是大表嫂和别的男人所生的？她背叛了我大表哥？”婆婆冷冷地瞥了我和儿子一眼，说：“你仔细看看这孩子，他哪一点像子轩？再看看我们小哲，他和子杰小时候简直一模一样。”众亲戚听了婆婆的话，都开始仔细观察起我儿子的相貌来。大嫂说的确实有点道理，这孩子看起来既不像他父亲，也不太像他母亲，说不定真是个私生子。想不到子轩的老婆外表端庄，背地里竟然是这种人。大嫂平时工作会遇到很多男人，可能真的很难抵挡住诱惑。只是我哥就可怜了，被戴了绿帽，真是荒谬。这些人仅凭婆婆的几句臆测，就对我进行如此多的诽谤。但最让我感到心寒的，还是我的丈夫陈子轩。他坐在那里，沉默不语，好像陷入了自己被戴了绿帽的羞辱和愤怒之中，完全没有要站出来为我说话或辩解的意思。既然你们都喜欢猜测，那就别怪我翻脸不认人了。我冷笑了一声，子轩长得也不像爸妈，可是安安毕竟才多大，男大18变，而子轩都30多了，再怎么长都长不像爸的模样吧？按妈的逻辑，难道老公是婆婆在外面跟哪个男的生的？毕竟妈是过来人，这点最清楚了。婆婆听我这么说，顿时脸都红了，对我破口大骂：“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！天底下哪有儿媳妇敢这么编排自己的婆婆的？”我也对了回去：“只允许你怀疑我，怎么就不能我怀疑你了？再说了，我可不是跟你一样随意幻想就敢诬陷别人的清白，我是有证据的。”最爱挑事的姑妈冷不丁地来了句：“子轩媳妇，你真有证据？别是我们的吧？不过你们还真别说，子轩确实长得一点也不像我哥。”我打开手机存放的监控录像，视频里婆婆和楼下保安王叔跌跌撞撞往卧室走去，至于两人在里面干什么，自然不言而喻。一阵沉默过后，姑妈最先反应过来，指着婆婆噼里啪啦一顿谩骂：“好你个李美琴，你这个不知羞耻的女人，居然给我哥戴绿帽子！我说子轩怎么长得不像爹不像娘呢？原来是你跟我们的野男人生的。”表妹也出来掺和：“我大表哥原来是保安王叔的儿子，这两人简直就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不得不说，基因这东西真强大。”婆婆听到表妹这么说，脸都白了，赶紧给了表妹一巴掌：“你这个小贱蹄子，让你多嘴！”平时娇生惯养的表妹哪受得了这个委屈，二话不说就回了婆婆一个巴掌。姑妈也怒了：“你敢打我女儿，我跟你拼了！”三个女人开始扭打在一团，婆婆被姑妈抓起头发，表妹被婆婆扇巴掌。我捂住儿子的眼睛，在一旁看得津津有味。婆婆被揍了几个回合之后，公公跟姑父这才想起拉架，把他们分开，而我老公还傻傻地坐着，不敢相信自己不是公公的亲生儿子这个事实。婆婆看到公公脸色阴沉，赶紧跪下抱着他的大腿说：“老伴，我是一时糊涂啊，你就原谅我吧，我保证以后一定不再跟老王来往，否则就让我和子轩不得善终。”
我老公此时至于回神了，委屈地看着婆婆：“妈，你发誓干嘛带上我？为什么带上你还不知道吗？因为你是他和王叔生的呀，这样才能显示他跟王叔分手的决心。”婆婆说：“儿子，妈对不起你，对不起你爸。”弟妹这时候小声地劝公公：“爸妈只是一时糊涂，犯了一个全天下女人都会犯的错，你就原谅他吧。”姑妈冷笑说：“呸！什么全天下女人都会犯的错？是你婆婆自己不要脸，还有脸求原谅。”公公此刻虽然全身散发绿色的光芒，但是毕竟婆婆陪伴了他这么多年，儿子也是自己看着长大的，于是扶了扶婆婆起来，用极其克制的声音说：“看在你跟了我这么多年的份上，下不为例，再敢给我绿帽，我就跟你离婚。今天的事，谁都不许说出去。”最后，这场闹剧在一片沉默中不欢而散。我和陈子轩结婚后，感情一直都很好，婆婆对我也不错。自从我生了儿子后，一切都变了。我要是打扮得鲜艳一点，就立刻阴阳我，说都当妈的人还那么爱美，是不是在外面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平时对儿子也是不管不顾，连一个奶瓶都不舍得给他买。我跟老公说起，他却说：“妈比较保守，而且她向来勤俭，你就不要和她计较了。”我本来以为婆婆只是抠门，直到有一次我在商场无意中看见婆婆带着小叔子的儿子逛街，给他买了好多昂贵的玩具。那一刻，我才知道，原来婆婆不是抠，是偏心。我一直不明白，同样都是她的孙子，怎么能这么区别对待？随着儿子越长越开，却看不到一点像老公的模样。婆婆终于忍不住开始内涵我给老公戴绿帽子，说我生了个别人的儿子。一开始我觉得好笑，谁规定儿子就一定长得像爸爸的？也终于知道婆婆为什么那么偏心的原因了。我也试着跟她解释，可是老太太却以为我此地无银300两，更加肯定自己的推测。我本来也不打算跟她计较，毕竟婆婆只是个文化程度不高的中年妇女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突然很想儿子，于是打开家里的监控。这是在婆婆没来之前就装的，监控很隐蔽，她一直不知道。我看到她居然用未煮开的水给儿子泡奶粉，而且直接就往他嘴上兑，孩子呛到了也没当回事。不仅如此，还把1岁多的孩子扔在沙发上，自己只顾着看电视，孩子掉到地上也不任由孩子哭，也没空暂停一下把他抱起来。难怪我晚上帮孩子洗澡，有时候会看到他身上青一块紫一块。婆婆还解释说是孩子淘气，趁他不注意在床上乱爬才摔倒的，还跟我说小孩子多摔几次才长得结实。然而最可怕的是，我婆婆居然把孩子一个人放在客厅，跟保安王叔2个人一起在他的房间待了1个下午。出来时2个人都衣冠不整。美琴，咱们儿子真有出息，娶了个有钱媳妇，让你住进了这么大的房子。王叔摸了摸婆婆的腰说，媳妇再有钱有什么用？还不是给她生了个野种。这孩子我一看他就烦，要不是想住大房子跟你近一点，我才不想在这同候他呢。这女人居然敢背叛我儿子，要不要我找人教训她去？王叔一脸气愤，算了算了，我儿子还在他亲微家公司上班呢，最近才升职，等过段时间他地位稳了，我再给他介绍几个清白听话的小姑娘，生一个亲孙子，让他串了那个女人。看完监控我震惊不已，原来他一直赖着不回乡下，不跟公公住一起，不是为了照顾2个孙子，也不是想念2个儿子，
而是舍不得搬离我家的大平层，舍不得跟老情人分开。可惜公公还被他蒙在鼓里，时不时还在乡下带点特产过来看他。这么笃定我给他儿子戴绿帽，原来是因为他自己就是前车之鉴啊。知道了他的丑事后，我故意在生日宴上那样说，清者自清。但是像李美琴那样做了亏心事的人肯定会害怕。果不其然，跟姑妈一家打起来了，而且他在公公跟姑妈面前再也抬不起头。这一家子真是精彩。不过我不会让他如意的，敢欺负我的儿子，羞辱我，觊觎我的东西，我会让来李美琴明白自己有没有那个资格。自从那天公公的生日宴之后，婆婆对我的恨意更是变本加厉。不过我也不放心把孩子交给她，就先送去我爸妈那里住几天，趁这个时间我好好挑个靠谱的保姆。晚上我下班回来，准备给自己做点吃的，可是婆婆突然叫住我：“金瑶啊，我给你留了饭，就不用做了，别浪费煤气。”我以为婆婆转性了，居然肯给我做饭了，结果一看全是吃剩的饭菜，不是单独盛出来的。妈，怎么都是剩下的呀？哎呦，能吃就行，哪还用单独拿个盘子装啊？省得你多洗一个盘子。婆婆贴心地说：“那为什么都是青菜呀？我记得我昨天刚买了很多牛肉和黄花鱼，应该还没吃完吧？”我故意问他，言外之意是就给我吃这个。子轩今晚不是不回来吃饭吗？所以我就没做，等下次他回来吃晚饭，我再给他做。他最爱吃牛肉和鱼了。再说了，多吃青菜有什么不好？你看看你都胖成什么样了，现在的女孩子哪个不是追求瘦瘦的身材？之前看你刚生完孩子，我都没好意思说你。你再不减肥，小心我儿子不要你了，我这也是为了你好。婆婆一脸好意地说：“我100斤都不到，哪胖了？再说了，我是胖是瘦轮的到他管东管西。他儿子喜欢吃肉就得给留着，我喜欢吃肉就得减肥，不然就会被男人抛弃。这是什么逻辑？既然吃菜那么好，妈你就多吃点吧。不过就像你说的，女人太胖会被男人嫌弃，要是太瘦的话，岂不是很受欢迎？”婆婆得意地说：“那当然了，没有男人不喜欢苗条的女人。”我故意打量了她一会，然后暗戳戳地说：“妈，你这么瘦，在外面应该很吃香吧？是不是有很多老相好爱你，爱得要死啊？所以你才深谙这减肥的妙处。”说完，婆婆的脸一下子从老黄花变成干黄花。你这个女人没大没小，居然诽谤我！我没搭理她，转身回到卧室，把门锁上。回到卧室，婆婆还在外面骂骂咧咧。我累了一天，坐到化妆桌上准备卸妆，却发现我的化妆品有被动过的痕迹，粉底液的瓶盖没拧好，唇膏也缺了一大块，护肤品也是，位置都跟昨天不一样了。这个房间除了我老公，就只有我婆婆能进来。我打开监控，发现她确实进了我的房间，而且她根本不是什么心疼儿子，把肉留到老公回来才做，而是自己美美的做了4菜1汤，胃口极好的吃完了。剩下的青菜不舍得扔，才留给我吃。看到这里，我真是恶心吐了。这时，家政公司给我发了信息，说保姆明天可以过来上班。我当机立断，决定对婆婆进行反击。师傅，请跟我过来。我对装锁的师傅说：“老婆，你在房门口做什么？”陈子轩不解地问。我让师傅在我们房门口装个指纹锁。老公，你也过来录一下，有必要吗？家里又没外人。陈子轩不情不愿地把手放上去。当然有必要了，
我找了个阿姨过来家里帮忙，知人知面不知心，还是谨慎一点好。再说了，阿姨虽然50几岁了，但也是女人。我房间那些化妆品、护肤品一套好几万，她要是偷偷拿去用，我又不知道，那多恶心啊！我边说边看了婆婆一眼，婆婆被我看得有些心虚，又摆起一副强势要教育我的样子。我看你就是钱多的没地方花，请什么保姆？你要是嫌弃我老太婆做得不好，就直说，少在这里败家，花我儿子的辛苦钱。我心想，这老太婆怎么还倒打一耙呢？明明是她自己处处针对我。我笑了笑，妈，请保姆可是我自己的钱，而且这样你就不用做我的饭了。我这也是帮你减轻一点负担呀，这样你不就有时间去跟外面的男女老朋友一起玩了吗？是啊，妈，反正又不是我出钱，你就别管了。陈子轩录完指纹就起身去上班。婆婆见儿子都这么说了，就不再多说什么。送走师傅后，保姆阿姨也到了，我热情地招呼她：“阿姨，以后就麻烦你了。”婆婆以为我找了人过来伺候她，这时也不嫌弃浪费钱了，美滋滋地坐在沙发上，翘起二郎腿，一副地主婆的做派，对阿姨说：“你去我房间把地拖了，然后把被子洗了，然后中午给我做3菜1汤。我要吃红烧排骨和酱肘子，还有素菜就随便炒个芦笋吧。”阿姨有点犹豫地看着我，我打破婆婆的美好幻想：“妈，阿姨是我请来照顾我的，她以后的工作就是给我做饭，收拾家里公共区域的卫生。”什么？这保姆不是来伺候我的？婆婆瞪大眼睛问我：“我什么时候说她是来伺候你的了？阿姨帮我做饭，这样您就不要用辛苦替我留菜，这样不就减轻你的负担了吗？以后阿姨只负责我和孩子的饭，她买的菜每一笔我都会过目。您要是想吃，可以自己买自己做。”婆婆恼怒地冲我大喊：“你这个恶媳妇，不给婆婆做饭就算了，居然还不准婆婆一起吃饭！”我淡漠地看着她：“妈，我这不是都跟你学的吗？怎么样，是不是青出于蓝而胜于蓝呀？”我交代好阿姨就出去上班了，出门时还听到婆婆在背后骂我：“这贱人居然敢虐待我，这日子没法过了哟！”找到了保姆，我晚上就把儿子带回来。几天不见，我真的很想他。现在有了阿姨，我也能放心一点哟。我们的女王和在逃王子回来了。婆婆躺在沙发上，一边看电视一边零食，地上全是她弄的瓜子壳和果皮。我早就在监控里看到，婆婆一直故意在给阿姨找麻烦，不是把窗户的玻璃弄脏，就是在客厅扔垃圾。阿姨每次打扫完，她又故意弄脏。我把儿子交给阿姨，然后笑着跟婆婆说：“妈，您一会记得把地上收拾干净哦，因为阿姨只负责打扫有我弄脏的地方。您要是想让阿姨帮你打扫也行，麻烦给她加钱。阿姨的时薪是100块，您看是转给我还是我跟子轩拿呢？”李美琴听完，立刻从沙发站起来，指着我的鼻子说：“呸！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，居然跟婆婆算得那么清楚，想钱想疯了，居然还把主意打到我儿子身上。我告诉你，有钱没有，要命一条，我就不给不收拾，你能拿我怎么样？我告诉你，子轩知道后也只会心疼自己的妈妈。你休想骗我儿子1分钱！老太婆死猪不怕开水烫，既然您这么坚决，我只好打电话给公公，让他帮你给阿姨的差价了。爸平时那么爱面子，一定会给我的。不过到时候要是屡教不改，爸的积蓄也有限，说不定要让您回乡下住呢。”婆婆一听，气焰立刻没刚刚那么狂了，扭扭捏捏地说：“
你居然拿老头子来压我，真有你的！不就是收拾吗？你给我等着！然后转身就拿去扫把准备打扫。哼，一物降一物。婆婆自从上次在生日宴上被给公公戴绿帽子后被揭发之后，提到她都是一副心虚的样子。而公公嘴上虽然说再给婆婆一次机会，但两人的感情已经产生了嫌隙。平时公公隔三差五的来市区给她带一大堆的吃来，现在都快半个月了，一次也没有出现。搞定婆婆之后，我开始准备吃饭，二荤一素，营养搭配。我已经很久没有在家里吃过一顿像样的晚餐了，赶紧让阿姨和我一起开饭。我一边吃饭，一边看着客厅的婆婆有没有在作妖。饭菜的香味飘到了客厅，婆婆眼睛时不时瞅着我饭桌上的菜。不一会儿，婆婆突然站在饭桌旁边，咽了咽口水，指着一盘红烧肉说：“那个，晚上吃太油不好，我年纪大了，干了一会活就饿了，让我先吃口饭再拖地吧。”我缓缓地夹住一块红烧肉，故意显摆了一下，然后慢悠悠地嚼下去，说：“妈，您不是说女人要瘦点才好看吗？这些肉啊鱼呀，太油腻，不适合您，还是我来吧。别让这些脂肪啊、热量啊毁了您保持了50几年的苗条身材。”婆婆这时改口：“不，那都是我乱说的，人要吃肉才行，什么身材不身材的都是鬼话。”我把一盘吃剩的青菜挪了挪，跟婆婆说：“妈，我知道您是饿了才这么说，您上次不是说多吃青菜才会瘦吗？我看您打扫太辛苦，今天破例给您留的小白菜，虽然是我吃剩的，但是你不会介意吧？毕竟都是您教的好啊。”婆婆气得站都站不稳，居然还想挥起扫把打我，还好被阿姨拦住了。“妈，我好心让您吃饭，不领情就算了，居然还想打我，我对您太失望了。”说完，我让阿姨把吃剩的饭菜全部倒掉，一滴的不剩。婆婆气得无可奈何，只得点起她平时最看不上的外卖。这时陈子轩回来了，看到他妈妈正在吃外卖：“妈，你怎么吃这个？保姆呢？”老太婆见终于有人给她撑腰了，于是一脸委屈地说：“儿子，你终于回来了，你这个老婆太坏了，逼我干活，让我吃剩菜，还不给我肉吃。”陈子轩听完，眉头紧皱，冷声道：“顾金瑶，你怎么能对我妈这样呢？快给我妈道歉！那你怎么不问问她怎么对我？你知道我在外面工作一天回来饿得要死的时候，你妈给我吃的什么吗？你知道你妈趁我不在家偷用我的化妆品吗？我现在只不过把她对我做的通通还给她，这样她就受不了了。”陈子轩被我一说，吃瘪的看了他妈一眼，然后又嘴硬：“那我妈年纪大了，你不能让她吗？再说了，你还年轻，吃点剩菜又不会怎样。可是我妈她老年人肠胃不好，果然母子一条心。老年人怎么？年轻人又怎么？感情吃剩菜的不是你，我年轻我活该吃剩菜是吧？那你自己怎么不吃？再说了，什么老年人身体不好，他老到那份上了吗？”婆婆一看我不像以前那样那么好敷衍，于是开始卖起惨来：“我的命好苦啊，辛辛苦苦养大了儿子，想着老了可以享享清福，没想到娶了个恶儿媳，天天欺负我老太婆。”呜，叨叨完还挤了滴眼泪，看得我老公好心疼。金瑶，你看你把我妈气的。我在旁边看够了婆婆的表演，开口道：“受不了了，受不了就搬走啊，可以去乡下，也可以去小叔子家。你要是不放心，你妈也可以一起去啊，我保证不拦着你们母子情深。这房子是我爸妈买的，想当初嫁给他，聘礼没有给多少，
我爸妈心疼我住小房子，还特意买了这套大平层给我，还给了他们家50多万的家。陈子轩当然不敢让我走，然而他们母子住惯了大房子，自然也不想回到乡下或者去小叔子家的城中村住。老太婆见到儿子怂了，连忙给自己台阶下：“儿子，妈饿了，带妈出去吃饭吧，这外卖太难吃了。”于是母子俩人手牵手出去找吃的了。自从我威胁婆婆搬走之后，她果然消停了几天。可是我没想到，一次意外差点要了我儿子的命。周末保姆跟我请假，说家里有点急事。这天我刚好加班，不过陈子轩在家。我想着他虽然也不怎么会照顾孩子，但是多少比他妈靠谱多了。可是我在公司眼皮一直跳，感觉好像要发生什么大事。不放心的我打开监控，发现家里一个人都没有。喂，老公，你不是在家带孩子吗？为什么家里没人？陈子轩那边传来唱歌的声音，他回答：今天突然有个同学聚会，我出去了，孩子跟妈在一起呢，妈带他跟小哲去小区游泳了好像。听完我气不打一处来，把孩子交给婆婆，那跟自生自灭有什么区别？我赶紧开车回家，一路狂奔到游泳馆。刚到就看见前面围着几个救生员，在地上对一个小孩抢救。我定睛一看，那不就是我儿子吗？我顿时感到天昏地暗。明明是夏天，可是全身感觉是被冻在了寒冷的冬天。安安，你怎么样？不要吓妈妈！我冲上去牵着儿子的手，突然儿子呛出了一口水，醒了过来。这位家长，孩子已经没事了，但是你们下次要小心，不能让孩子一个人在水里，要是溺水了来不及抢救怎么办？救生员郑重其事地说：一个人。对了，婆婆呢？儿子大声地哭了，嘴里喊着唯一会说的单词：妈妈。我的心都碎了。这时婆婆带着小哲过来，假模假样地说：孩子没事就好，我带他们2个游泳，然后想给他们买喝的，就把俩孩子从游泳池带上去。谁知道安安这孩子淘气，在水里没玩够，偷偷趁我不注意跑了。还好没出什么大事，这么小的孩子才刚刚学会走路，还会从你身边跑了，自己下水游泳，谁信呢？我不相信是我儿子自己下水的，我要查监控。我直接跟救生员要求。婆婆听到监控，肉眼可见的慌了，假笑着说：不用了吧，别麻烦人家工作人员。还有，我是你婆婆，你连我的话都不相信吗？我完全不给她面子，冷笑说：身正不怕影子斜，妈你说呢？很快救生员给我调来了监控，我看到婆婆一开始带着2个孩子下水，给他们戴救生圈，然后没多久就一直陪着小哲玩，2个人游着游着就上岸了，完全把我儿子忘了。然后我儿子不小心弄翻了救生圈，在水里扑腾了一会，幸好救生员及时赶到。我看到这一幕，全身血液倒流。要是救生员再晚一点点，我的心像被抽空了的气囊，狠狠地被人甩到地上。怎么会有这么狠心的女人？就算她真的不认为安安是她的亲孙子，最起码的良心也要有吧？那是我的命啊！我把儿子放到救生员手上，趁他还没反应过来，狂扇了他几巴掌，然后一脚把他踹到游泳池里。你这个疯女人，你儿子不是还没死吗？冲我发什么神经？李美琴在水里嘴巴还那么脏，我是疯了！我警告你，别惹一个差点失去孩子的母亲。说完，我抱着儿子离开了泳池，去了医院。妈，安安这段时间又要拜托你们了。我妈，什么拜托不拜托？我跟你爸巴不得他一直住这里呢。瑶瑶，我早就跟你说过不要下嫁，
你那个婆婆一看就不是什么善类。我爸恨铁不成钢地说，要是我孙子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要那个老太婆赔命。爸，我知道怎么做了，你放心吧，我绝对不会让差点害死宝宝的人好过。我把儿子放到娘家后，回到家刚想开门进去，就听到这对母子的对话。妈，你太不小心了，要是孩子出事了怎么办？我刚想说他还算有点良心，没想到下一句就说，到时候金瑶要你搬走，我可真的没理由帮你了。这时候难道不该心疼自己的儿子吗？居然还担心我会不会赶他走，真是妈妈的好大儿。婆婆也不装了，抬高音量说，怕什么？儿子，你干脆跟他离婚得了，你忍心看着你妈天天受他的气，看他的脸色过日子吗？他那个儿子没一点像你的，我今天偷偷拔了他几根头发，你抽空去做个亲子鉴定，8成不是你的种，到时候离婚正好让他分你1半家产，还有房子也要过来。要是真是你的儿子，那咱们就把抚养权拿过来，反正他家有钱，可以用孩子的借口跟他们家要钱，而且孩子以后长大还可以继承他们家的家业，怎么算你都不亏。听到这我真的毛骨悚然，没想到这老太婆这么有心机。然而更让我绝望的是，陈子轩居然没反对。妈，您想得真周到，我早就烦了那个女人了，要不是因为她家有钱，我才不会娶一个那么强势的老婆。母子如意算盘打得真响，连我的房子都敢要。好啊好啊，你们母子既然这么绝情，那么我也没必要跟你们耗下去了。我转身去了律所，找律师拟好离婚协议。第2天，我刚准备打电话通知陈子轩离婚的事，突然有人给我打电话。喂，是陈子轩的家属吗？他出车祸了，现在在医院。好，知道了，我淡淡的说。陈子轩居然出车祸了，虽然已经准备离婚，但是我还是决定去医院看他到底伤得怎么样。出发前我专门通知公公，让他也过来一趟，同时特意回了趟家，偶遇了一下保安王叔。王叔，你能帮我个忙吗？我急慌慌地问。小姚啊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王叔不紧不慢地问。我老公出车祸了，我婆婆现在一个人去医院，我害怕我老公出事，开不了车，您能送我去医院吗？王叔一听立马急了，走走走，我马上送你过去。医院？老王，你怎么也来了？婆婆一看到王叔惊慌失措地问。是我让王叔送我过来的，毕竟我怕我一着急也出车祸怎么办呢？我回了一句。婆婆一脸担忧，王叔忍不住拍了拍她的肩膀，安慰她，没事的，子轩一定会没事的。婆婆难过的顺势倒在她怀里，我在旁边偷偷拍了一张他们一起依偎的照片。你们在干什么？一个粗粝的声音突然出现。我公公也赶到了医院。老伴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怎么嫌我来的不是时候？公公酸溜溜地说。王叔赶紧退了2步，跟婆婆保持距离。病人需要输血，你们谁是 B 型血？护士从手术室出来，问了一声。公公听到后若有所思，王叔却自告奋勇，拉着护士的手说：“抽我的血，我是 B 型血，快点！”护士正准备带他去抽血，这时婆婆突然急了，一把扯住王叔的手，摇摇头：“不用了吧，你岁数不小了。”还是护士说：“不超过55周岁就可以。”王叔刚忙说：“我还有2个月才满55周岁，快点走，别耽误了救人。”这时婆婆急眼了，脱口而出：“直系亲属不能输血。”一时间，我看到公公头上仿佛有一道绿光。王叔看着护士：“有这种说法？”护士说：“是的，
你是病人的爸爸，早说呀！”这时有医生过来说血库有血了，护士这才离开。现在手术室外面，婆婆、公公和王叔三个人面面相觑，沉默了一会。我公公终于忍不住，一拳向王叔的脸上揍了过去。公公常年干活，力气可不小，这一拳下去，王叔鼻子都流血了。然而王叔也不是什么软脚虾，当了那么久的保安，还是有点功夫的。二话没说就还了公公一脚，让他直接给跪下了。这时医院的护士过来：“两位先生，这里是医院，不能打架。”然而两个老头子根本没把他的话听进去，两个人很快又扭打在一起。“你这个不要脸的东西，居然敢勾引我老婆，给我戴了那么多年的绿帽子，给你白养那么多年儿子，我跟你拼了！那是你老婆自己招惹我的，你也不看看你大老粗一个，你老婆嫌弃你也是正常的。”婆婆在旁边急得哭了起来，一边是自己的儿子生死未卜，一边是自己和王叔东窗事发，并且当众社死。“你们不要打了，快住手！”婆婆试着阻止他们的互殴，然而并没有什么用。我在旁边忙着拿起手机录像，然后把视频和刚刚的照片发到了家族群里。接着医院的保安们把公公跟王叔强行拉走。现场还有很多看热闹的病人家属，没想到现在的老太太年轻的时候这么会玩，居然给老办了几十年的绿帽子。就是说，这老头子生气也是正常的，换成我白给别人养大儿子，估计现场杀了那对狗男女的心都有。婆婆羞愧地缩在椅子上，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另一边的家族群也是热闹非凡。姑妈，我的天哪！大嫂居然还敢跟那个奸夫藕断丝连。表妹，原谅大表哥的亲爸长这样啊。以前小时候去表哥家，还经常碰到王叔在舅舅家附近。后来他去城里打工，就没怎么见过。原来一切皆有迹可循。弟妹，婆婆真的太对不起公公了。上次还拿大哥发誓，结果报应来了吧？原来他还没跟王叔断了。表妹，南妈这么不甘寂寞，二表哥你该不会也是？小叔子，放屁！我长得跟我爸一模一样，怎么可能是隔壁老王的姑父？这人相处久了也会长得像，是不是还要问问清楚啊？李美琴，绿绿。这时手术室的门口了，医生，我儿子怎么样了？放心，幸好抢救及时，已经没有生命危险，其他只是一些皮外伤，在医院休息几天就好了。病房里，陈子轩慢慢睁开了眼，看了看四周，王叔、婆婆还有我都到了。儿子，你总算醒了，难不难受？婆婆关心地问。王叔也表达自己的关心。子轩呐，饿不饿呀？想吃什么跟王叔说，千万别客气。陈子轩一脸疑惑，气虚地问：王叔，你怎么来了？对了妈，我爸呢？你有没有告诉他我出车祸了？气氛一度十分尴尬。王叔想说点什么，被婆婆拉走了。此时病房里只剩我跟陈子轩两个人。老婆，我妈她怎么了？我想到刚刚那个场面，忍不住笑了出来。你不会想知道的，不过你迟早会知道的。陈子轩见我不说，更加好奇了，起身准备找自己的手机。别找了，你的手机已经坏了，有空让你妈给你买个新的吧。我今天过来是想通知你，我们离婚吧。陈子轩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问我：你说什么？离婚？为什么？我做错什么了？我看着这个曾经爱过的男人，我本以为会和他一直走下去，本以为和婆婆的矛盾不应该牵扯到他身上，我也不想逼他在我和他妈之间做选择。但是
她太让我失望了。每次我跟她妈吵架，她基本都站在她妈那边，要不就是和稀泥，根本看不到我的委屈，甚至跟她妈一样怀疑我出轨，怀疑安安不是她亲生的。而且最重要的是，她早就不爱我了，现在爱的只是我的钱。我对她的爱也早在一天天的争吵和失望中丧失殆尽了。你以为你跟你妈打的那些主意我不知道？你以为我还会跟一个不信任我的丈夫在一起？我已经找了律师拟好协议，儿子和房子是我的，婚后存款平分，等你出院了就签字吧。去！陈子轩激动起来，大声说：不，我不同意。你有什么不同意的？这是离婚协议，不是通知你。你以为我不知道你跟你妈想算计我的房子，还有我的财产吗？我告诉你，想都不要想，我不会让你们得逞的。陈子轩没想到我居然会知道他的计划，脸色苍白，无言以对。我站起身，准备离开病房。对了，离婚的事别告诉我爸妈，他们身体不好，受不了这个刺激。另外，你的车祸不是意外，是我做的。你跟你妈最好给我老实点，否则下次就不是车祸这么简单了。陈子轩听到我的话，惊恐万分，想要阻止我离开，但是已经来不及了。我走出病房，深吸了一口气，感觉整个人都轻松了。我终于摆脱了这个让我痛苦不堪的家庭，可以开始新的生活了。我回到娘家，把离婚的事情告诉了父母，他们虽然惊讶，但是也支持我的决定。瑶瑶，你早就应该这么做了，那个家根本就不是人待的地方。对呀，女儿，你现在还年轻，有的是机会重新开始。我感激地看着父母，心里充满了温暖。我知道，无论我遇到什么困难，他们都会一直支持我。接下来的一段时间，我开始着手处理离婚的事情。我找了一个靠谱的律师，帮我处理财产分割和抚养权的问题。陈子轩虽然不愿意，但是在事实和证据面前，他也没有办法。最终，我们顺利地办理了离婚手续，房子和儿子都归我，婚后存款平分。陈子轩虽然失去了很多，但是他也得到了自由。他再也不用面对一个他不爱的妻子和一个他怀疑的儿子了。离婚后，我开始专注于自己的事业和儿子的教育。我把儿子送到了最好的幼儿园，给他请了最好的家教。我也开始拓展自己的事业版图，开了一家属于自己的公司。虽然过程很艰难，但是我从来没有放弃过，因为我知道，只有我自己强大起来，才能保护好我和儿子。而陈子轩离婚后，也开始了新的生活。他找了一份新的工作，开始努力赚钱。他也开始反思自己的错误和不足，努力成为一个更好的人。虽然他和我不再是夫妻，但是我们都希望对方能够过得幸福。婆婆和王叔的事情也最终水落石出。公公在知道真相后，坚决要和婆婆离婚。他无法接受一个背叛自己的妻子，也无法原谅她的过错。婆婆虽然不愿意，但是在事实和舆论的压力下，她也没有办法。最终，她和王叔一起离开了这个城市，开始了新的生活。小叔子也因为这件事情受到了很大的影响，他开始重新审视自己的生活和价值观，努力成为一个更好的人。他不再像以前那样依赖父母和哥哥，开始独立自主的生活和工作。家族群里也因为这件事情闹得沸沸扬扬，姑妈、表妹和弟妹都在群里发表了自己的看法和意见。有些人支持公公的决定，认为婆婆应该为自己的过错付出代价；有些人则觉得公公太过分了，不应该把婆婆赶出家门。不管怎样，这件事情都已经成为了过去。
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选择和决定，也应该为自己的行为负责。而我也开始了一段新的旅程。我和儿子一起生活，一起成长。我们经历了很多困难和挫折，但是也收获了很多快乐和幸福。我知道，只要我们坚持下去，就一定能够迎来更好的未来。时间一天天过去，我的生活也越来越好，我的公司逐渐步入正轨，生意也越来越红火。我也认识了很多志同道合的朋友和合作伙伴，他们给了我很多帮助和支持，让我更加坚定了自己的信念和决心。而儿子也在幼儿园里交到了很多好朋友，每天都过得很开心。他变得越来越聪明、懂事和独立。我知道这一切都是值得的。我终于摆脱了过去的阴影，开始了新的生活。我不再是那个被婆婆欺负、被丈夫背叛的可怜女人，我是一个坚强、独立、自信的女性。我有自己的事业和家庭，有自己的梦想和追求。我会一直努力下去，为自己和儿子创造更美好的未来。而陈子轩和婆婆也开始了新的生活，他们或许还会遇到很多困难和挑战，但是我也希望他们能够找到自己的幸福和快乐。毕竟，人生就是这样，充满了未知和变数。我们无法预知未来，但是我们可以选择自己的态度和行动。只要我们坚持自己的信念和追求，就一定能够迎来更好的明天。而这一切都需要我们自己去努力和争取。所以，无论遇到什么困难和挫折，我们都不要放弃自己的梦想和追求。我们要勇敢地面对生活，迎接未来的挑战和机遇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真正地活出自己的精彩和价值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